怎么变这样？真的 BBQ 了 ，BBQ 了，真的 BBQ 了 ，BBQ 了，真的完蛋了，真的完蛋了。超夸张的，这个有7级了吧？超过了，还在震哦，等一下。妈呀！哦。所以我即摆你迄项目当时你才是处理啊，即摆紧急动员啊，好。不要踩到线哦，好不好？小心啊！这应该要断电了。电线有没有部分啊？你先不要动哦。好，你先不要动哦。有人吗？听到我的声音吗？如果有的话，回应一下，或者是拿手中的水泥块或砖头往硬的墙壁敲击一下。This is the biggest one we felt yet. This is definitely the biggest one we felt yet. It's still going, still shaking. Still shaking. 年9月18号哈，大家看一下发生严重的崩塌已经无法行走没办法过。其实断垣残壁啊！
哎呀，桥都断掉了啊，这个都整个都垮掉。我看不要过去哈，等一下可能还有余震呢。那边断掉啊。全部都断掉啊！现在怕桥。哦。直播高柳大桥，倒塌。看嘛，快有车子而已，看这是车子啊！被我冷到吐槽了。什么？啊。高柳大桥，高柳大桥倒塌。现在不知道桥上有没有车子。哇，这个好大！是要躲去